汽车产业之争留给欧美车企的时间已经不多了，咱们看一下数据就知道了。上半年德国就已经有20家中型汽车零部件供应商们申请破产，数量暴增60%。欧美大型汽车零部件巨头也不好过，博士、采埃孚、大陆等巨头也都开启了大裁员模式。采埃孚计划裁员1.2万人，德国大陆集团已经有超过7000名员工被裁，就连技术实力最强、中国市场占有率最牛的博士也计划裁员3000人。德国汽车产业链衰败之快，让很多欧美人意识到属于欧美的汽车产业链时代很可能已经过去了。彭博社直接发文称，德国的超级工业大国时代即将结束，有欧美产业学者开始讨论，中国汽车的崛起是必然的，现在不是如何应对崛起的问题，而是在中国的冲击下如何活下来。看到没有，中国新能源汽车崛起也就这5年时间，但是已经开始影响全世界了。国内还有一些人的观念没转变过来，他们觉得中国汽车产业的确有进步，但是距离德日都还有差距，在他们的心里压根不相信中国已经彻底改变了世界汽车格局。但实际上，中国新能源汽车的影响力可能比大多数人想象中的都要大得多。我们稍微对比一下，今年6月份，美国汽车新闻公布了2024年全球汽车零部件供应商百强榜。这个榜单在中国并不出名，但它却是全球汽车供应链的晴雨表。想要知道哪个区域的汽车产业链强，只要看看上榜的趋势就可以了。2020年时，中国企业在这份榜单上的数量是7家。2024年，中国企业上榜数量飙升到了15家，4年时间翻了1倍。对这些上榜企业进行了分析之后，我们能很清晰地看到，汽车产业链正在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向中国集中，并且东升西落的趋势越来越强。中国汽车正在快速而深刻地改变世界汽车产业的底层格局。西方的汽车产业既跟不上新能源转型的热潮，又保不住现有的燃油车市场，连布局未来的智能化领域都比中国厂商慢了一步。这怎么跟卷生卷死的中国汽车企业竞争呢？说欧美日的汽车跟不上中国新能源汽车不是瞎扯。最明显的例子就是今年的汽车供应商百强榜中新上榜的2家中国企业，国轩高科和三花汽灵。三花汽灵这家企业可能很多人都没听说过，这次上榜也是刚刚好排在第100名，排名也不靠前。但实际上，三花汽灵的实力并不差。三花汽灵的主业是为汽车热管理系统提供零部件，听着有点像卖车载空调的。其实，在传统燃油汽车上，热管理系统的市场份额很小，就是车载空调加个发动机舱散热而已，市场规模不大，技术在几10年前基本就成熟了。这就导致汽车热管理系统长期被欧洲和日本的厂商所垄断，毕竟他们在汽车产业链中盘踞了数10年，技术娴熟，价格也不算贵，一般汽车厂商也没有那个动力去更换供应商。2019年，日本电装占据了全球热管理系统市场份额的26.5%，排名世界第一。欧洲的法雷奥、法勒、汉昂等公司也都占据了10%以上的市场份额。中国有美的、格力等著名的空调巨头，但在热管理这一块依然很难进入被垄断的汽车市场。但是新能源汽车崛起之后，情况就不同了。新能源汽车的热管理系统更加复杂，要求也更高，不仅要考虑平时运行充电情况下的电池散热问题，还要考虑寒冷天气下的加热问题。同时，由于不用担心电力供应，在热管理系统中噪音更小、体积更小的电动压缩机、电子膨胀阀、传感器等电子元件也大量取代了原本的机械元件，电池散热系统、加热系统、热泵空调外加新的电子元件，新能源汽车的热管理系统基本上等于从头到尾换了一遍。这是一个技术上的变革，带来的就是崭新的市场。2022年，全球汽车热管理系统的市场规模只有779亿元，但预计到2025年，市场规模就将超过1500亿元。短短3年时间，市场规模可能近乎翻倍。新技术、新市场就意味着中国和欧美站在了同一个起跑线上。在这条起跑线上，中国企业是没有后顾之忧的，本来就是后来者，肯定要更加努力的开拓。相反，欧洲、日本汽车厂商的转型速度堪称迟钝。丰田董事长直到今年还在炮轰电动车，说电动车的市场份额永远也不会超过30%。这句话直接让日本甚至欧美的电装崩溃了。当中国正在技术革命的时候，日本电装、法国法雷奥等供应商依旧沉迷于过去的技术，不愿意研发新的汽车热管理系统。结果可想而知，丰田推出的首款电动车 BZ4X 就在热管理系统上栽了。气温低于0度的时候， BZ4X 就没办法进行快充，一辆汽车充满电需要至少10个小时，这种充电速度谁敢买啊？丰田汽车失败了，也就是一款车型卖不出去了，损失点钱就差不多了。但热管理系统的零部件供应商们被坑惨了，直接被中国企业摁在地上打。不仅多出来的蛋糕被三花汽灵等中国厂商吃了下来，连原本日本电装的那块也吐出来不少。2023财年，三花汽灵的营收从上一年的10亿美元增长到了14亿美元，成功跻身世界100强，而日本电装的营收却暴跌了70亿美元，排名滑落了3名。类似的汽车零部件非常多，电动车直接推动了整个产业的技术变革。对于零部件来说，这是一次大洗牌，对于汽车品牌来说也是。如果硬要说哪个更重要一点，可能整个产业链的地位还要高一点。小米汽车为啥能快速崛起？不是它的能力比欧美日韩车企强，而是它站在了中国汽车产业链这个巨人的肩膀上。欧美日韩最担心的就是这个，你
因为汽车产业链就是支撑他们崛起和转型的支柱。历史上欧美日韩车企能成功都要感谢他们的产业链。就拿德国来说，德国拥有博士、大陆采埃孚等世界知名的汽车零部件供应商，其中博士更是长期垄断世界第一汽车供应商的宝座。博士创立于1886年，与德国工程师卡尔本茨造出了世界上第一辆汽车。在成立之初，博士就是靠着一手独家研制的磁电机点火装置，成为当时市面上唯一靠谱的点火设备供应商。德国汽车有了博士，才有了更强的发动机。1927年，博士研制出了一款划时代的产品——柴油喷射泵，它能够将雾化的柴油均匀准确地泵入发动机的柴油室，让柴油机可以应用到汽车上。它是一切欧洲柴油汽车的基础。1976年，博士又研制出了第一个氧化传感器，这是今天废气测量传感器和三元催化装置的基础。1978年，博士又推出了世界上第一款 ABS 防抱死装置，这是现在几乎所有汽车上都会安装的安全装置。可以说，博士亲眼见证甚至扶持起了欧洲汽车品牌。正是有许许多多像博士这样实力雄厚、技术精湛的汽车供应商，才造就了德国汽车良好的口碑，造就了欧洲汽车工业的辉煌。同样的，日本汽车在二战后的崛起也离不开一大批优秀的汽车供应商，比如说丰田最大的供应商日本电装，就为丰田提供了非常多的先进技术。全球第一款大规模量产的混动车丰田普锐斯的混动系统就来自电装。丰田的电动座椅、丰田皮卡的柴油发动机技术、丰田汽车生产线上的工业机器人，同样都来自电装。可以说，丰田能够成为世界销量第一的车企，日本电装就是最大的功臣之一。时至今日，欧美日韩的汽车品牌和零部件供应商都是相互依存的关系，少了哪一个都不行。就拿美国来说，美国发展电动车的第一件事情就是扶持本国的产业链，对电池进行大量的补贴。为了让供应链企业到美国建厂，他们一边制裁中国，一边威逼利诱日韩企业，希望建设一批实力强悍的零部件企业。然而他们努力了几年，还是一败涂地。今年二季度，韩国 LG 新能源宣布将调整自己今年的产能规划，将符合美国补贴标准的产能从45到50吉瓦时下调到了30到35吉瓦时，下调幅度接近三分之一。其他的日韩电池企业也差不多，三星、SK One 和 LG 三家韩国厂商的市场份额同比下降了1.2%，而日本厂商更是彻底沦为了市场份额不到10%的其他。相比之下，国轩高科还在高速扩展产能，刚刚在今年4月份投资了230亿元，在江西宜春新建了两条电池生产线。国轩高科在去年还与大众达成了战略合作，未来大众80%的电动车型都将搭载国轩高科的电池。美国在努力几年之后，也不得不认清了这一现实。美国财政部被迫宣布放宽对电动车电池补贴的要求，到2026年年底之前，就算是用了中国产的石墨以及其他关键矿物的电池，也能获得最高7500美元的税收补贴。基本算是自己打自己的脸，打脸也就算了，美国国内的汽车制造商们还拍手叫好，嘲讽政府说：“你看吧，离开了中国供应链，美国根本就没办法造电动车。”其实美国那些车企非常清楚中国电池供应链的强大之处，不说其他的，单单中国电池行业的龙头老大宁德时代就一举碾压了诸如大陆、法雷奥、巴斯夫、三菱电机等一众著名企业。如果算上其他的企业和产业链，中国电池产业链已经基本垄断了全球市场。离开了中国，美国和日韩就是玩不转。小米可以快速崛起，美国汽车却趴窝了，这就是汽车产业链强大带来的好处。汽车的新能源转型不单单只是能源换成电动这么简单而已，而是整个汽车产业甚至整个国家工业的比拼。中国在这方面的优势太大了。首先，改革的动力就不一致，中国是由国家主导，坚决推动技术革命，企业只能适应，不然就会被淘汰。而欧美则舍不得自己的那块蛋糕，利益不一致。传统供应商与欧美日车企在燃油车时代相辅相成，但到了新能源汽车时代却变成了相互制约的枷锁。电动化转型需要大笔的前期投入，还要面临中国汽车的强力竞争，短时间内就是一个烧钱的无底洞，根本看不到收支平衡的希望。我为啥要放弃日进斗金的燃油车市场，烧钱去抢不挣钱的电动车呢？这是大部分供应商和欧美车企的想法，不愿意投入，只能被时代抛弃。所以大众、奔驰、通用等西方车企只能宣布将电动车放缓，你这边一放缓，欧美供应商们就更尴尬了，就算是大规模投入改革，不也没人用了吗？于是零部件厂商们也开始摆烂了。博士对新能源时代最重要的软件和电子工业部门大裁员1200人，英飞凌、恩智浦、意法半导体等汽车半导体厂商都在大规模裁员，仅英飞凌一家公司就要一次性裁掉4000多名员工。这样一来，不单汽车厂商转型慢，零部件厂商的转型比他们还慢，大家一起在燃油车的存量市场里扑腾。不得不说，这其实就是在慢性自杀。更关键的是，就算他们放弃了新能源，还能守得住燃油车市场吗？中国汽车零部件崛起，提高了中国汽车整体的性能。以前中国汽车是廉价的代名词，就算销量再多，也只能在低端徘徊，卖不出好的价格。但是现在不一样了，中国汽车性能提高，价格还便宜，那就不是廉价产品了，而是性价比产品。2023年，中国出口了491万辆汽车，成为世界第一大汽车出口国，其中有超过370万辆都是传统燃油车，占到了汽车出口的大头。
这是欧美车企没想到的，原以为燃油车市场就足够吃了，没想到中国也要来分一杯羹。在中国车企的冲击下，欧美车企只能想方设法地提高竞争力。怎么提高呢？只能是笨办法。中国在电动车上搞智能化，他们就只能在燃油车上搞。然而这条路也很快不行了，原因很简单，并不是油车没办法智能化，而是智能化设备也都是中国的。智能化可以分为智驾和座舱，目前主流的智能座舱系统包含了 HUD 抬头显示、智能语音识别、液晶仪表屏、智能中控屏等等多个子系统。在这些领域，中国企业已经取得了领先优势，国内厂商德赛西威在液晶仪表屏、智能中控屏、座舱整体预控等领域都是第一。在语音识别软件上，科大讯飞成功蝉联榜首， HUD 以及更先进的 ARHUD 也都是中国厂商排名第一。可以说，除了座舱芯片这一项还是高通占优外，中国厂商在智能座舱上已经处在全面领先的地位，抢占了未来智能化时代的先机。至于智能驾驶，目前除了特斯拉外，其他西方车企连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不得不说，当时代的车轮滚滚向前时，留给欧美车企的时间真的不多了。好了，我是熊猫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